哎呀，游泳健身了解一下，了解一下啊。等一会儿啊，千条蚂蚁了解一下啊。开始了啊。欢迎你们到西岛来。你好，你好。那个是我们岛上的椰子，我是这个船的船主，我姓周。哎呀啊，这是我们岛上的多少？现在我们这条船要往西岛开了，救生衣穿一穿。救生衣跟我衣服挺搭呀，你看，一套了。开船之前要摆个造型，来吧，造型，造型。好 ，S 四，我们来了，开船了。连接有余，来道明寺采访一下你们。道明寺，重庆道明寺。那自我介绍一下，你是哪一位？是 F 四里的花蛇类。花蛇类，这行吧？行。西岛四哥这一块啊，西岛赵四。西岛能哥刘能这一块，我们是西岛 F 四。啊，这眼镜还挺好，适合你的啊，挺好看的。我应该是弹琵琶。你们点歌吧，给你们唱首歌。如果他都不难受，他只要自由。二胡合唱团，二胡合唱团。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有人捧个人场啊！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过这村没这店啊！哈哈。海参、扇贝、各种鱼。大家就是一家人，挺开心的，在一个美丽的海岛相聚了，我就感觉挺温暖的。这个是都在上面了，我在给你们规定的时间内，你们记住八种鱼，我就叫你们挑出来。差不多了 ，OK 了。好，马上要开始龙舌鱼。龙舌鱼对吧？基本上都对呀、啊。送给你们了，谢谢老板，谢谢。好，咱们进村。好，我们进村吧。进村吧。再见，再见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亚大，谢谢你们给我们鱼啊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大姐，大姐，西岛产这么大的海螺吗？喂，我真听到了有人喊你的名字。不可能，这个可以听得见的。真的听得见，来。你可以听一下。谢谢大姐，谢谢大姐。哎呀，咱们这是快到了吧？哎呦，小摩托，还不错哎。哇，还有几艘船，咱们先逛逛吧。咱们先哇，天台太帅了，看着喝喝茶什么的舒服。行，这是什么？来，元哥接纸。欢迎回到哈哈之家，根据上一任大家的名义，本站将拥有一个新的当家人王帅哥。希望你们能够通过渔夫的劳动收获技能，创造财富。本站具体价格由当家人王源自行制定。哎呀，走吧，溜达了吧，这溜达啊。我觉得我当家人风格呢，就是首先是要体验当地的风土人情，那第二件事就是在可能繁琐的工作中让大家玩得好一点，然后来体会体会当地美好的地方。哎呀，其实说实话，不当当家人，我要拿出我当家人的气势来。好，先给大家布置一个小任务。今天大家就现在，只能夸，每个人往死了夸，就是任何不好的缺点都往夸吗？你那么完美，你还用夸吗？我觉得就是真的，你穿这身衣服都无法掩盖你心中的光芒，它根本夺不走你的光芒。会唱歌，会跳舞，又优秀，而且又可爱，心地善良，最关键还听妈妈的话，听妈妈的话。刚，作为一个爷们儿，别看他还很小，18岁就有这样的成绩。亮哥说的对，你要是在我们青海那边啊，我们那边少数姑娘、少数民族的姑娘喜欢死你这种人，真的。够送牛送羊了。你暖了千万你那个孩子的心，你的粉丝的心，你的歌声就像天籁之声一样。亮哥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特别尊敬你，从我看到你第一眼，我觉得你在发光，多么优秀、多么完美的一个男人，浑身的肌肉，男人的荷尔蒙，哎呀，优秀啊！看咱汉哥这一块，看吃芒果展露出了原始的野性，男人咱就得这样，汉哥，原始、粗鲁、野蛮，这是夸吗？夸人的帅气，你看这小脸、小胡茬的，哎呀，优秀完美。好，金汉就是很洒脱，然后小孩很幽默，很有个性。几天之内，你就会觉得
不会再去交到比这样更好的一个朋友了。改名叫贾乃亮。抱歉，虽然你赶不上了，但是还是好朋友。对对对，但真的说，虽然是平时小孩儿，但是小孩为了什么？是为了跟我们玩到一起，会很成熟的去面对所有问题、所有事情。所以亮哥是一个不错的男人。一天不垮，浑身难受。哎，我们今天看看这个吧，这个是渔夫最忠实的伙伴，请前往内港码头体验如何使用渔船，地址内港码头灯塔。往左就往右，试一下啊！来啊，互怕互啊！小棒棒玩吧，好吧。谁敢说自己没问题？我没问题。好啊，你也没问题。还有谁？我是金尊。我说往前，你们就往后。好，好，吧来吧。立正，上去。向外看去，向前看。嗯，大爷，大爷。大爷，别老吃了、哎啊，一会儿开船了。金尊，立正，小心，向右看齐，向右看齐，向右转，向右转，向前看。哎，难不倒你们呢。那必须的，难度升级啊！行，来吧。左手就伸右手啊。左腿来，汉哥哥这一块啊，不行了，汉哥老了，汉哥哥老了啊，来个超级难的，玩点声，玩点声，来我给，来那我来，那我来啊，反正是反的嘛，那我开始指令了啊啊，元哥，看帅哥，咋没反应呢？你们咋没反应呢？不是看帅哥吗？在这儿呢，在这儿呢啊，不是反着来吗？在这儿呢，在这儿呢，最后一个指令，咱们出发吧。不是没有人动吗？这个是正，没有反过来，没有反过来。反的吗？不反，就反走了，正经了，正经的走了，正经走了。那我们先走了。我先走。我就收获什么？这哈哈农夫人生的快乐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！劳动光荣，恭喜我们，恭喜我们，要加油！大哥你好，大哥你好，你好，我们是 F 四，就是七岛 F 四，啊，您能教我们一下吗？可以可以，哎呀，太好了，谢谢大哥。我这几个弟弟妹妹，等闲之辈啊，给你开一出快艇的感觉了。先跟你先讲一下啊，麦哥跟这条船到现在已经差不多30年了。麦哥，对我、啊，哎，麦哥好，来大家一起来，一二三，麦哥好，麦哥好，麦哥 好, 麦哥好、哎，谢谢你们。谢谢谢谢，你们坐在船道，你知道哪里是船头船尾吗？你们懂吗？这个是船头，船尾，这是船尾。哦、哇，厉害厉害厉害！海王三叉戟，锚停船用的。哦，锚是啊，哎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哦，我说的不对吗？哎，我说的一样的、哎。这个东西，你知道这个东西什么吗？舵，这个是舵。你来一下，小弟，你来坐这边。小弟坐这儿。哎，你讲。严浩年，我跟你讲，如果你要走歪的话，往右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油门对吧？这个拧就是油门。对啊，你好聪明。之前开过，之前厉害厉害厉害。开过。开始怎么发动这个机呢？啊，先要把接触加油门。哦，对了，厉害了，是油门吧？厉害，这个这个厉害了。大概了解，圆儿示范一下来。啥？快点的。那你先来试，我试试啊。哎，你那现在就接触，哎，你来先接触，接触，上就接，哎，下，然后下是减，哎，摇它，哎，对，然后手拧好，哎，这，哎，这挺难摇啊，你起来一下呢，比较用，哎，对，那个力气比较大点了啊，这样，没事，哎，出力，那个速度接了，哎，快出来，哎，来了。没有接那个什么哈、啊，对，你接太小了，这油门太小了，它就对亮哥来说，这玩意儿海王，哎，虽然不用这东西，亮哥可以啊，快上，快上，哇，你看来了，哇，金主啊，哇，哎，你们俩试一下，真的挺有意思。汉哥你是，来试一下试一下，都想不到，我看你很聪明啊。我们以前学的时候学一两个月啊，我看你们很聪明的，哎，够厉害的，哎，最好玩的是你要试，奶圆组合，
这也太垮，这不太行，这个太卑微了，这太卑微了。贾元组合，想想，海王金尊吗？海王不是，亮甲组合，得了惠斯甲。亮甲那要，皮皮虾也行，皮皮虾虾爬子，这皮皮虾组合，皮虾组合，我来吧，咋了？迎接你的挑战。嘎就完了，下爬组合，谢谢师傅，谢谢老师，谢老师，谢老，江湖再见，有机会来西岛啊，都欢迎你们啊，一定，下次如果有机会来西岛，真的还能碰到，一天比一天更好了啊，真的还能碰到呢，好，谢谢啊，好，咱给师傅们拜个拜吧，拜拜师傅，拜拜师傅，拜拜，江湖再见，要记住我们嘎的组合，有机会再来哦，再见，拜拜，下嘎的怎么走？嘎了怎么走？下爬怎么走？嘎了怎么走？这一直开合。哎呦喂！啊，忽闪忽闪就这么走，这挺狠。咱不是瞎子吗？就这样，中间放条鱼，旁边放几个海螺，这样看起来最起码好吃点。亮哥。好啊，来，老师有事，绝了，这叫七步诗吗？七言绝。嗯，行，到我了。白发斑斑，早已不如少年一般，可心依然自烈如初。这不押韵呢，我这也挺好啊。这次还不容易，所有人都负伤。教你一个，就原地狗刨，最简单的一个泳姿叫仰泳，不是仰着是自救的一种方式，但是最快调整自己的方式是仰泳，你先要调整自己的呼吸，然后再继续。而且仰泳就是不太累，但游泳池我也不敢仰泳，游着呢，旁边有人是吧？不是，那个水池壁，我直接啪一手砸过去，然后我疼懵了，当时给我，后来再也不在游泳池仰泳。你看着那边是挺繁华，咱跟那边还隔得挺远，过不去。其实小时候啊，也是我一个人，小伙伴什么都没有，巨孤单。听海哭的声音，只能听这个。哎，咱俩玩个游戏吧，我们来玩个接歌游戏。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温柔，流着泪说分手，我不愿让你走。走四方，暗路迢迢，水长长。行，可以。看就完了。看星星，一颗两颗三颗四颗连成线。看星星，一颗两颗三颗四颗连成线。线。鲜艳的红领巾飘扬在胸前。哎，这个可以，来吧，来。鬼。不是没乐。乐。乐死不疲。披荆斩棘，棘。集思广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。慈不达意。慈不达意。一双关。你是什么？双关雎鸠。双关雎鸠啊。鸠。行啊。清清白白，王圆圆。圆。圆圆最帅啊。抱走圆圆。元歌最棒。缘分让我们相遇就是意外。光年之外。对。挺嗨啊。偶像剧这一块啊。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，带走每条河流，所有受过的伤，所有流过的泪，我的爱随风飘。那个是什么？海上图书。好有感觉、
特别好，特别好，特别好。你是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一直在这边，然后这个，还有氛围，真的很棒。对，现在我们去看，就是第二艘船，其实很棒。小孩子的想象力是超级丰富的。哎，我觉得咱们每人写两张吧，一张写自己的愿望，一张写。亮哥你读读呗，我觉得你读一下呗。哎，我这个话我肉麻啊，亮哥肉麻、啊、自己从来也不说，因为我这个那我先来吧，我先来吧。我其实特别简单，我第一个是写给自己的梦想，就是说我想成为在华语乐坛有一席之地的唱作歌手。我说落款是18岁的王悦，因为我希望我永远记得这个时候的自己做的梦。我觉得现在对我来说就18岁，追求自己的梦想，永远不要忘记自己为什么开始，也没有事情可以使你停止，就是这样。我觉得王源呢，我觉得对他来说，不忘初心是他人生一直跟我去聊的一个事情。他一直喜欢音乐，爱音乐，所以他今天在这个地方能够此情此景，能够还依然记得我当年是谁，我的梦想是什么，我现在是谁，我的梦想又是什么，不忘初心，一直不变。汉哥哥，我有点酒心肉麻。写给谁的？一个是写给儿时的梦想、啊、一个是写给未来的自己。来来来，我来念吧。你要这样的话就我来念好不好？一直低低调调为他人着想，要感恩，并且一直比向前。走心了，汉哥。走心了，走心了。哪里肉麻了？走心了，走心了。也这不容易。我们坐在西岛渔船吟唱，不知道何时还能再回来，呼，再回来。再见我的爱，我的 say goodbye。再见我的眼泪，不再流不来。再见我的懦弱，不再孤单。It was a place, it was easy to find with you near.